米娜来到城区买了一台洗衣机，另外她还买了一个大的箱子，可能是用来装垃圾使用的。家里的公羊也被她卖掉了。师傅帮忙把电器和物品搬到车上，现在一家人就可以返回农场那边。帕里亚在妈妈的怀里，米娜好像总有使不完的力气，出来抱着帕里亚一逛就是一上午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她的臂力可能比男士都要更强。一家人在车上有说有笑，这样的场景让人感到温馨和美好。经过了10几分钟的车程，胖师傅就把他们送到了农场。现在他要把货车给停好，然后找个地方和米娜一起搬电器。哈米德和萨米还在车上，妈妈已经回去房间里了。小帕里亚在他的肩膀上的时候，米娜是无法去搬电器的。胖师傅把萨米和哈米德抱下车。之前小编看到一句话，说他是米娜的哥哥，好像来农场干活的人都能被安排出来一个角色。其实胖师傅兼职是货车司机，另外还有一个工作就是开的防水材料店铺。米娜从房间里出来，配合师傅一起把洗衣机搬走，下午会有专业人士来安装，她只需要在家里等待即可。帕里亚在哭闹，妈妈把他抱在怀里，小家伙好像是一刻都离不开米娜了。师傅卸完货物就要离开，这边已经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处理，妈妈准备去给水箱加水。早上出门比较着急，家里的很多事情都没有处理好，今天工人们都没有来，本以为皮亚师傅会帮他安装栅栏的，可惜没有看到师傅的身影。看来院子栅栏的安装又要往后推迟了。看到妈妈离开，帕里亚撇着小嘴委屈巴巴的又要哭了。他有可能是想睡觉，今天下午小家伙还没有休息，很多时候帕里亚都是会睡午觉的。妈妈在外面把水箱加满水后，还要再给羊群们放一些水在羊槽里去，早上倒进去的水已经没有了。妈妈告诉哈米德和萨米帮忙把帕里亚看好，他很快就能回去了。最近米娜只要一闲下来，就会把家里的卫生打扫干净。农场大部分地方都是泥土，看起来肯定不会太干净。米娜只需要把新房这边的卫生处理好即可。好在妈妈安装了栅栏，不然帕里亚就要摔跤了。他趁着米娜在打扫卫生，自己就从房间里跑出来了。这可真是不让人省心。米娜把工具放下，回去逗小妹妹玩。她和哥哥哈米德真的很相似，现在非常粘人。不管妈妈在做什么，帕里亚都想跟着母亲一起。对于米娜卖羊的事情，一部分网友觉得不应该。以后他家的羊群还是要生产羊羔的，所以没有必要卖掉公羊。可能大家不知道，这只公羊的食量非常大，在农场吃的草料也是最多的，平时还会欺负母羊。山羊下次怀孕需要1年后，这1年的饲料钱估计也是可以购买一只羊回来的。米娜现在所做的一切事情都是有考虑和规划过的，基本上不会有任何问题。在他打扫卫生时，安装洗衣机的师傅来了，他拿着包走进农场。这次安装的费用是全免的，包含在了冰箱的购买费用里。米娜邀请师傅进屋，他的洗衣机安装位置已经选好了，并且还预留了管道，就是为了等待这次的购买。当然早期就有很多网友在催促和询问米娜为什么不买洗衣机呢？这只是时间问题，小编说过后面都会拥有的。在这里我们也可以猜猜看，米娜农场的下一件电器是什么？萨米坐下来配合师傅干活，
他很喜欢学技术，不管是搭建还是安装的技巧，都是萨米想要掌握的技能之一。妈妈也坐下来休息一下，她忙碌了一个早上，这个时间点刚好没有事情做，留在家里陪一陪小家伙。师傅把洗衣机上的管道处理好，就来浴室这边。米娜的洗衣机要装在里面，她之前就预留了管道的，但是装里面就会挡住空间，这个方案也是有利有弊的。米娜询问师傅需要自己帮忙做什么，对方表示什么都不用，他自己可以把洗衣机给安装好的。师傅在调整管道，之前预留的水管还有些不太规整，需要他把位置再重新拧动一下。师傅告诉他，以后洗衣机要是坏掉了，他们可以免费上门维修。这就是米娜选择买新洗衣机的理由，因为孩子们的衣服很脏，说不定哪天真的就会把洗衣机给堵住弄坏的。师傅的专业性很强，没一会就将洗衣机给安装好了。他现在要找个合适的位置，把洗衣机放在那边。米娜家未来要在这里洗澡，所以洗衣机的摆放位置还不能挡住浴室的空间。看到米娜的生活一天天的迎来好转，也让网友们为她感到开心。昨天她还在家里装修了院子，就皮亚师傅一个人来了。萨阿迪和小哥并没有按时到达农场，因为下雨的缘故，水池的建设只能是继续往后推迟。池子底部没有干透，师傅们就无法去粉刷水泥做防水。皮亚师傅看着米娜搭建了护栏，又给他提到建议，让米娜去城区采购了墙砖，拿回来安装在院子里面。本以为装完护栏就已经够完美了，没想到把瓷砖安装上去后，小院才是真正变得精致起来了。相信在之后的日子里，米娜还会把新房整改得比现在漂亮，让卡迪尔对母子几人刮目相看。有了房屋，才有和前夫对抗的资本。师傅已经安装完成了，他正在写保修卡，保修的时长是1年时间，到时候出现了任何问题，米娜都是可以叫对方来这边上门勘察的。安装师傅把保修卡写完，还有一件事情需要处理，那就是去教会他如何使用洗衣机。对于米娜来说，这是一件难事，她以前没有用过全自动的机器，但在婆婆家那边生活时，还是有接触过别的电器使用方法的。本期视频就暂时先到这里，我们下集不见不散。